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小伟。刚刚有客户打电话过来，说是洗衣机装不住水，闲着没事走去给他看一下什么情况。就是这台洗衣机，半自动的。咱现在看一下是什么情况。现在它这个排水开关是关着的，咱把水龙头打开，先封一点水在里面，然后咱们看一下这个排水的位置，一直在流水，等于说就是它这个洗衣桶里面装不住水。在开关关起的时候呢，下面排水管一直在漏水。咱们现在把背板打开看一下，这根呢是排水拉线，拉住的时候这个水就会自动排出来。我估计要么就是里面的那个皮垫坏了，或者是那个有杂物堵住了。现在咱们把这个排水器给拆开。这款洗衣机呢，排水器上面有4颗固定螺丝，咱们给它拆掉。有的半自动洗衣机那个排水器上面是一个大的螺帽，直接用手一拧呢，那个排水器就拆开了。还有的那个排水器是在那个洗衣桶里面，各式各样的。螺丝拆完后扳住那个卡子，然后这个外套就可以取下来了。像出现这种故障，一般问题不大。里面的水还没有排干净，拆掉的时候呢，那个水就哗哗哗的流出来了。先观察了一下这个密封胶圈上面呢没有看到那个破损的情况。咱现在去看一下这个管道里面，那个顶端的位置有一个杂质在里面，我用手去抠了一下，有一点像那个水垢固化了，刚好在顶端的位置，应该是这个杂物顶住密封圈了，产生漏水的。咱先把这里给处理一下，有一点点硬，咱们用起子给它刮一刮。好了，现在咱们处理好了，现在把那个排水器给它装上。装好之后呢，咱们先试一下水。现在桶里面已经开始在装水了，咱去看一下那个排水管还有没有漏水的情况。目前没有漏水我们去拉一下那个排水开关，试一下开关水之后能不能关住。现在管道里面还有一点点那个雨水，要稍微留一会儿。其实像出现这种情况，咱们自己在家里面就能搞定，基本上都是那个胶垫位置有杂物堵住了，一般咱们拆开清洗一下就搞定了。大家看一下，现在基本上已经不漏水了，这台洗衣机漏水情况咱们就处理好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咱们下期再见。